就等于是99嘛，19像19号过去的这个。对，在中正路那个中国信托那边。中国信托。中国信托。对。那你那个手机里面除了有手机还有什么？你知道吗？那个什么悠游卡。对。还有3张不知道什么东西的。对，没错。有那个去转移车票那个幼儿园的卡。完全正确，那是你的没错了。那个手机是不开不了机的。开不了机了，对。然后信卡我把它挖出来的，信卡要拔的时候也很难拔，都变形了，被车子碾过好几次了。然后记忆卡还在，记忆卡没有受损，信卡也没有受损。好，那我要去怎么跟联络？我现在人在三芝，我要晚上才会回永和。那你晚上来找我拿好不好？晚上找你拿。对。那不然你先输我这支电话号码好不好？我输入啊。等一下，我这边没有纸。你没有另外一支号码？另外一支手机嘛，吼。那没关系，你有，那你按我的手机号码，因为等一下我信卡要换回来的。好，多少？那请问0922 113 334 对。0922 113 334嘛。对。好，0922 113 334。对，那我住在永和的中正路700号。他什么称呼？我姓袁，袁世凯的袁。袁世凯的袁。对。然后你也住永和中正区700号。700号。对，中正路700号。你住永和吗？他住永和。他住永和哦。那你问他有没有加入 FB 的社团叫我是永和人？你问他看看，因为我有在上面登寻手机的那个公告。因为他没有，就后来我知道，想说应该会有人捡到，然后去封我这个人，所以我有去加，但还没确认。那没那么快啦，因为他那个加入核准要很久啦。好。但是我有破单那边的，好，那不然。好，那你几点？你几点会有空？我做大夜的呢。大夜。他也是做大夜的。做大夜你们几点要上班？我几点？我11点要上班。几点？11点，那可以啊。我差不多6、7点就回到了永和了。6、7就回到永和。对。好，那我6、7点再找你。你在永和上班吗？找你。我没有在华南市场。很辛苦然后那你要跟我约哪里？6、7点，中正路700号。你要出发之前先打电话给我，看我回到永和了没有。回到的话你就可以过来。好。OK， 好，那我信卡要拔掉了。好。OK， 好，拜拜。就等于是99嘛，19像19号过去的这个。对，在中正路那个中国信托那边。中国信托。中国信托。对。那你那个手机里面除了有